定歌》，作者杜甫。风急天歌怨晓哀，渚清沙碧鸟飞还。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。万里悲秋相作客，百年道别独登台。江南可分欢送别，潦倒新停独酒拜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